爸，今天去哪儿钓鱼啊？就这个水库。这水库钓什么鱼啊？你没钓过的。这个季节不好钓吧？你不管，今天你就到那里去买一张票，保证你大赚。那你票买了没，师傅？我都已经买好了。那你不帮我买一张吗？你去买，肯定最少赚10倍。你帮我买一下。这么大的翘嘴，你钓过没有？没钓过。玉米钓这么大翘嘴，我钓的都这么大。你今天就钓这么大的？这么大？哎，真的有啊？保证这么大，保证你没钓过的，快点去买票。多少钱？顺便帮我买一张。贵300块钱，便宜的。你不是买过了吗？300多。好，那我先去买票。哎，老板娘，买张票，这多少钱啊？300一天。钓一天啊？嗯，是的。那能不能便宜点？这天气不好钓吧？不讲价的，邓老师买的都是300。他买了？买了。好，来扫一下。好，这边。扫一扫。好了，扫了啊，300块钱随便钓啊。是的。钓的鱼都带走吗？可以的。好嘞，谢谢。师傅说这大的砍刀，我见都没见过这大的砍刀，赚了300块钱，钓不钓得到啊？只要钓不到，我就找他退钱，拿了300不给我。位置我们就选好了，我们先来削个玉米啊。这个玉米的话，我们平常是不是削2半？我们今天就直接给它削整颗，因为我们钓的水很深，他们说要钓到7、8米去，我们就直接削整颗，让它到那个底上去钓离底啊。基本上都钓到底上的鱼，因为现在这个季节翘嘴它不会接口，它不活跃。玉米削好之后，我们就直接给它拿一包我们这个嫩玉米啊，加进去，增加它的味型，更香一点。这个翘嘴它就喜欢这种香香甜甜的味道。然后给它拌匀，拌匀的时候捏一下，因为我们这个玉米粒削的比较大啊，给它捏一下，把那个浆捏出来。钓翘嘴一直都不是我的强项，每次钓那种小卡拉咪，而且还钓不到户，就钓那么几条。但是我今天身边做了个高手，你看我师傅坐我旁边的，我们就看他怎么钓，他钓多深我就跟着钓多深，他钓浅就我跟着钓浅，那还怕旁边的老板啊？我们今天用了个10米的杆子啊，我也是第一次用10米的杆子钓翘嘴。4加2.5的线组，11号的海星，4007克的浮漂。今天风大浪大，又还有雨。昨天33度，今天突降到2度啊！但是他们说那个大翘嘴是真的看着眼前。我试下看今天这个天气好不好钓。来，跑下去，走你！走你！跑下去之后，我们就给它打几勺啊。前期先多打一点，往上面打，再走水，再冲锋。哎呀，这个风好大！打玉米，打玉米，再来一勺。给了一口，没吃进去。来了！哇，这个怎么这么大劲？哇，这第一股劲像个青鱼！哇，翘嘴！来，帮我抄一下鱼，等一下。哇，这翘嘴好大呀！哇，好大呀！哇，第一次钓这么大的翘嘴，好过瘾啊！这第一股劲像个青鱼，看你们羡慕吧？这么大。你再吃，没吃进去，我也吃进去，来了，吃进去了！哇，这个又大，哇，拉的不响，这都多大翘嘴啊！它不是个个都是那种门板翘吧？哇，你看，这抖像青鱼一样。哇，这条好大，它直抖。我这个翘嘴钓的好过瘾啊！你看，我这是刘姥姥进大观园，第一次像个土鳖一样，你看没见过世面，没钓过这么大的翘嘴。那大哥说喊我慢一点，一条就是一条这么大的翘嘴，那不能跑了。哇，你看这大的翘嘴，2条都回本了。那老板他没过来，赶紧多钓几条。又吃了一下，你看没有？来了，又来了！哇，天哪，这个好大！哎呀，天哪！
好大劲的，这10米的杆子他拉的啾啾响，你看，这个又不小，有点像青鱼一样的抖，那杆尖是直抖，哇，哈哈，发财了，这，你看旁边的钓友羡慕，投来了羡慕的眼光，对他们那边也中了。哇，这大翘嘴，全是这么大的！哇，这老板真是实在人呐，放这么大的翘嘴。哇，谢谢，好大一条！这么冷的天，我还以为我那300块钱要白送给老板，今天只有0度啊！你看，又下雨又刮风的，没想到口这么好，这已经回本了，已经赚钱了啊！它没好好吃，又蹭了2下。趁着，哎，再吃，吃了，黑了，来了，哎呀，这条又可以呀、他趁着，他就刚开始很谨慎，叨两下就松口，然后再给你来一口猛的就黑了。这条好大哦，这老板真是实在人，全是这大的，你看，哇，马上抄起来了，这得来钓鱼，你们得带个辅助来，这个要不然这个案子不好搞。你看，出春钓翘嘴，还钓这么大的翘嘴，你们钓过没有？反正我是第一次，这是真过瘾啊！春天能钓到这么大的翘嘴，你说这鱼情，不敢想象。再吃，再吃，来了！哎呀，又空枪了，怎么？激动了！太激动了！刚看你上那么大一个，我激动了。跳下去，甩大鞭，走你！哎呀，糟了，越挨师傅越近了，我要去钓师傅的鱼了。来了，来了！哇，这条大！哎呀，指点！大不大？这也感觉不出来呀，这么深的水，我也不知道大不大。听一下，过来，哎，别去搅我们的窝子啊！感觉不大，估计，哎，可以，好几斤呢！哇，这也好几斤呢！到手了！今天钓翘嘴吧，我大台的连用那个大抄网都用上了，一般小抄网抄不进去。你看，全这么大的，错走了，打！哎，师傅正在讲技巧，中了，师傅来了！哎，这就是师傅说的那个往下走的动作，就中了。哇，这条大，这条感觉要大一些。他只点头，一看，他只点这条，这条好像要大一点。哇，真的有点大哦。他只点，哇，这像钓鲢鱼，感觉像夏天了。你看钓翘嘴，这么大的劲，哎，第一次钓这么大的翘嘴啊！这第一次钓，哇，是的，全这么大的，好过瘾呐！视频里面看着小，你看实际是10斤左右，哇天呐！这师傅带我来的那个300块钱钓1天这地方，你看那不得赚飞起来了！来了！哎呀，天哪，这条好大！哎呀，这条好大！哎呀，这条真大！哇！这就像溜鲢鳙一样的大翘嘴，好过瘾！是的，从来没钓这么大的，全是门板翘。这翘嘴好大，这条起码10斤，我感觉2度啊！我感觉这条起码有10斤，这条翘嘴。等一下你们上来看啊！这条比刚刚那条劲还大，我跟你说，师傅，你不信来看，过来啊！哇！好吧，那你说这个是6、7斤的吧？也有可能。哇，10斤有没有？
好大！专门板翘，好过瘾呐、筋好大，像钓鲢鳙一样。来了！哎呀，来了！哇，这条也大！哎呀，这条好大，连抖直抖，我的杆子好一直抖。好过瘾呐、一个这么大的鱼，300块钱钓一天，你看这老板，估计等会儿我们上岸他也不高兴的。今天应该把这个鱼，今天应该直接连夜就拿回重庆去卖啊！是的，这发财了！哇，这300块钱钓一天，老板等会儿我们上岸，他估计都要哭。全这么大的，好值钱呐、这好一条都要100多起码。好，是吧？这300块好过瘾呐、这300块，过瘾。这个要是带回我们重庆去卖的话，哇，我跟你讲，这一条都好几百块钱，这一条都好几百，哇，发财了！把它拿回重庆去卖，是不是？可以了，来了！哎呀，正在剥玉米，来了！吃了一下，再吃，可以了！来了！哎呀，来了！可以了！来了！哎呀，来了！来了！哎呀，来了！这好冷呐、不钓了。你看师傅都在合影了，我也不钓了，收了。虽然说这第一次钓这么大的翘嘴，但是已经很过瘾了，不贪心了，够了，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渔获啊，今天的渔获。哎呀，跟着师傅果然，你看，这不是现学现卖嘛？哎呀，我拉不动。哇，你看，哇，好大呀这！你这300块钱呐，你这起码要值3000，那不是？你这300块钱赚2700。下次还师傅再多带我去这几个好地方盘老板，多找几个好地方。我跟你讲，就这个地方，老板说4月份要开放鲢鳙，25斤、15斤起步，那你到时候大的70斤，到时候这个东西就不用我教了，你这个高手。我杆子跑了。那到时候师傅一定要记得喊我啊！你来的时候喊我。好，未必我来就好钓些。不是你来帮我交钓费，我来帮他交钓费，再帮你买玉米。是的。怎么办呢？师傅，我打算把它拉回重庆去卖。那重庆好贵的。不用，这里有个好会卖鱼的人，哪个？哥哥要来啊？我叫他来收。他收不便宜。他离这里近。他是给便宜嘞。不要紧了，我那个他肯定便宜，你这个就贵。好，你到记得要钱就行。好，你别客气了。那使劲喊是吧？你这一条打个比方，你这10斤一条，20块钱一条卖200是吧？到他那里他都卖400，所以你一定要收200。那就喊高价一点是吧？可以。